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搞基座战士。今天用机械师游戏本星辰15给大家展示一下如何升级自己笔记本的硬件。需要准备的道具有机械盘、M.2 接口固态硬盘、内存、装螺丝的盒子、3.5毫米螺丝刀、镊子、拨片、一个鼠标垫、防静电手套。需要更换升级硬盘 M.2 接口固态硬盘，支持 PCIe 协议，内存 DDR4 类型。内存建议使用 DDR4 3200、8G 或16G 内存。硬盘的话，购物网搜索，固态为 M.2 NVMe 协议 ET， 品牌任选。接下来是拆机流程，温馨提示：拆机有风险，拆机需谨慎。保修标签打开后不影响售后保修，但个人拆坏不在保修范围。1. 首先把电脑关机，然后断开电源，然后将底部螺丝全部取出来，放入盒子里面，以免丢失。2. 然后从侧边沿着缝隙慢慢打开后盖，就能拆下来了。3. 拆开底壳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内部的架构了。通过视频可以看到各种硬件的分布情况。4. 需要注意的是，打开笔记本电脑后盖，我们需要先拆除电池连接排线，需要先进行一个电池断电操作，避免过程中出现静电导致主板损坏。没有镊子的同学可以尝试用手部指甲轻轻移除接口。第一部分升级内存。1. 红色圆圈标识为内存卡扣，用双手的指甲沿着两侧方向推开，内存就会自动弹起来，就可以移除了。2. 安装内存时，可看到卡槽凹槽位置，对好你内存上的卡槽，将内存插入，35度到45度角插入卡紧，并轻轻往下压，听到咔的一声就证明安装好了。此为演示操作安装内存，容量大小不做参考。第二部分升级 M.2 固态硬盘。1. 将需要升级的 M.2 固态拆除，先将固态锁孔内螺丝拆除，取出固态硬盘，再把硬盘对准接口，斜着插入并插紧，最后固定螺丝即可。此为演示操作安装固态，容量大小不做参考。第三部分安装机械盘。1. 先将支架上的固定螺丝拆除，揭开 SATA 接口上的透明胶贴。2. 将支架固定在机械盘尾部，支架两端均有螺丝孔位，对其安装螺丝即可。安装时要辨别接口正反，对其接口。注意，安装反了无法插入。安装支架时需注意，支架固定在机器这端的支架垫片有正反。完成以上步骤就是升级好内存了。升级好了后，连接电池排线接口。最后安装上底壳，先不用着急拧上螺丝，盖好盖子，检查电脑能否正常开机。因为硬件有过改动，所以开机可能会黑屏较长，2至3分钟，耐心等待下，之后再重新关机，再检查一遍后盖，确保严丝合缝，再根据原来螺丝孔的位置重新拧好螺丝。好了，星辰15的硬件加装升级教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对于这个教程还有问题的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